地少人多，高楼密集，交通繁忙，衍生出大量噪音和污染问题，影响生活质素。在2000年，本港估计有大约110万人受过量交通噪音影响，而透过安装隔音屏障和用低噪音物料重铺路面等的措施，令到受影响人数在十几年之间减少四分一。政府推动多项环保措施，包括减少车辆废气、船舶排放等等。香港整体空气质素持续改善。2021年路边监测站的悬浮粒子平均浓度比十年前下降近一半。近年环保署和政府飞行服务队和科技大学合作，在空中进行空气监测和采样。当局亦都在学嘴设立超级空气监测站，使用先进仪器监察大湾区内的空气质素。科大亦都推出手机应用程式，结合科技和大数据，提供实时空气污染资讯。环保署就引入声学相机，协助快速测出在工商业处所的噪音位置和水平。改善规划，善用科技，只要大家都行多一步，香港必定可以成为更宜居的国际大都会。拼搏与香港共赢 ，ourchinastory.com 全新感受当代中国。